生，宝宝经常咳嗽，是否意味着他抵抗力低下呢？其实对于抵抗力来说，一定不能轻易的想有症状就是低。现在呢，对于抵抗力和很多事情来说，都是一个很哲学的问题，适中。就我手比划的这个范围是正常，低了肯定有问题，高了一样有问题，所以千万不要认为出了问题就是抵抗力低，一定要寻找。如果真的是免疫力功能真的是低下的话，他抵抗力真的低的话，肯定容易受外界的病原菌的刺激，会有一些症状。但是别忘了，现在更多的孩子不是低是高，高是什么呀？过敏。过敏是免疫系统异常增强的表现，高也会有症状。对于呼吸道来说，无外乎就这些症状。你不可能说感冒是一种症状，过敏另外一种症状，两个截然不同。不都是咳嗽、流涕、打喷嚏、咽部有点红肿，甚至有点发烧，都这些症状。所以光从这些症状来说，不能说它是低或者是过敏。但是我们如果要寻找季节的原因、饮食的原因，再试图用抗过敏药物诊断性治疗，可能能够分出来是不是过敏。如果说再想进一步去深入，我们可以查免疫功能，看它是不是真的有免疫功能低下。如果真的有的话，治疗可能是以提高免疫功能为主；如果是过敏的话，我们可能以抗过敏和躲避过敏源为主。所以一定要找找原因，千万不要惯用的一种思维，只要有呼吸道症状就是免疫功能低。现在更多的孩子是免疫功能高，是异常的高，就是过敏。